哎，大家好，现在是早晨的7点，你看这太阳还没出来呢。国内的晚上的7点，就是加拿大跟中国相差的时间呢。多伦多这块哈，我知道就是相差12小时，但是温哥华搁这时间就不一样，好像差2、3个小时吧。今天猴哥跟大伙唠了什么事儿呢？昨天一个找猴哥去看活的，完了我没能走着，他给我发短信，他说你到我们家呀，不能对面去交谈了，因为什么？他们家也都有疫情了，这回感染上了，让我去呢。就是他搁窗户里，我搁窗外看，什么活跟我说，因为以前我们都老主顾了，干过活，他认识我。他昨天给我打电话，完了我去看的。这个疫情真的很麻烦的，他也不能给我钱，也不能给我定金，只能给我 transfer 到我手机里。我们俩谈的倒挺好，也谈成了，但是你看这个是多麻烦，现在疫情啊，加拿大的疫情现在一点也不控制了，全靠你自己。好像是每个人都得过一次了，但是猴哥尽量。不要得吧，因为我有这慢性病嘛，尽量最好是别得。猴哥也真害怕，天天在干活，吃饭也不。但是今儿早上起来就有点晚了，猴哥就是赶紧去买，也得买吃的嘛。买完猴哥又回家吃，不敢在那吃，就是 Tim Hortons 离我家2、3分钟。那个哥们就有疫情，走下他告诉我，你看这小孩多好，他比我小不几岁吧？他说的我们家有疫情了，我不能跟你对面交代，什么事儿你搁我们俩，他搁窗户里，我搁窗外，什么活都跟我说，搞电话。告诉我干什么活，以前老主顾了，所以猴哥干活非常感谢这些老主顾，多好啊！你如果他要不跟你说，那就领我去跟我去说话，那就麻烦了。猴哥可能就传染上了，现在疫情遍地都是，很麻烦。所以就是每个人管好自己，控制吧。猴哥今天就去干活去了，这猴哥要走了，换着干活的衣服了。你看这是7点钟吧，猴哥刚回来，一会儿就走了，搁屋里。有的人说，猴哥想在屋穿过山车，接着穿在后面。昨天零上7、8度，晚上呢1、2度，今天零上15度。这几天呢开春树，今天的天气最好，真热乎。所以猴哥砍树去，今天这树也高也危险，但是没办法，干这玩意你就得是不能考虑考干什么活干什么活，收垃圾还有修树了，就这样吧。因为你是社会底层的，你就干这活，就只这份收入嘛，这是没有办法，希望大伙理解啊。不要惦记猴哥，猴哥自己也都50多岁人了，知道家小，你当心。好了，猴哥今天大伙就说这些，哪天干活，猴哥带你们拍会录像，你们知道那个哥们家了。好了。